后来乡亲啊，今年的国庆烟火要伫个台南的渔光岛来举办，台南的订房率已经达到8成了。台南市政府嘛来列出着看烟火5大上好的地点，咱报互你知。为大地窗啊看出去，看真远真侪风景。除了看台南市区的景色，还阁有可以把烟火非常漂亮的绚丽美景尽收眼底。2020国庆烟火伫台南，地点是伫安平渔光岛饭店内底，当看到海的风景房，唔免人客人，就当看到烟火。到时按算是有30多万人会去。饭店的业者拢讲准备好啊。对，到现在还有人在打电话，我觉得到双十节当天的半夜也是会有人在打电话。有的饭店楼尾顶一打头就当看到烟火，有的就是有关楼的优势，唔免出房间就看会到啊。即马国庆迄暝大房率已经破8成，生理会当讲强滚。现在的订房的状况已经达到90%了，那预估呢，就是在连续假日的这段期间呢，是会做满房的一个状况。假使讲若是要去现场，和大家做伙感受放烟火气氛，台南市政府嘛有5个地点，互你选择，就是四草大桥，还有安北路、城平路路口边仔空地，另外就是李木牛公园、港边的树公园，还有黄金海岸。到台南绝对不可以错过台南的好吃的美食跟好玩有趣的地方。看放烟火促进观光经济，台南的观光业者即马嘛拢传咧等，准备互台湾各地观光客来台南佚佗。